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小鱼儿今天呢，给大家带来了一堂全新的课程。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说过比特币？那么今天呢，主要给大家分享一下什么是比特币。说起比特币呢，那大家可能都听说过，但真正懂它的人呢，可能不多。我们都知道啊，通过 GPT 呢，我们都能知道这个比特币呢，它是一种数字货币，也就是我们说的一种虚拟货币。那么说起比特币这一切的一个起点啊，它就要追溯到一个神秘的人物啊，他的名字呢就叫中本聪。那这里呢，我们可以通过维基百科呢来了解中本聪。那他是在2008年的时候发布了一篇名为《比特币》的一个点对点式的一个电子现金系统的一个白皮书。那至今的话，他的身份呢仍然是个谜。那么我们知道，传统的一个金融系统里面呢，转账的话必须要靠银行这些中间人，但是呢，比特币它不一样。那这些软件技术它绕过了这些中间的环节啊，真正的实现了点对点的一个直接的一个交易。想象一下，无论你在世界的哪个角落，只要有网络，那么你就可以轻松的转账，还没有一个高额的手续费，没有复杂的一个流程，是不是特别的 nice？ 那比特币呢？比特币的一个妙处就在于它彻底摆脱了传统金融体系对中间人的一个依赖。因为在现在这一些发达的国家呢，对于全球许多国家的人们来说呢，国际汇款或者跨境汇款都是非常耗时耗力又昂贵的一个难题。如果说你想把你的钱转到国外，或者说你想把你的国外的钱呢转到国内，金额小的话可能还比较方便，一旦金额比较大的话，操作起来是相当的麻烦，流程非常的多，而且呢花费的时间呢也非常的长。正是为了解决这些问题呢，那比特币在这个时候呢它就诞生了。那当我把钱以比特币的形式转给你的时候呢，这一过程呢中间无需经过任何人或机构的批准，那也不需要向银行询问，也不需要向政府点头，只要你和我以及我们的手机设备就能轻松的完成。那这个呢，正是比特币所展现出的一个独特的力量。那么回想过去的话，黄金呢曾被视为价值储存的终极象征啊，那其稀缺性呢，让各国央行呢不得不以黄金储备为后盾来发行纸币。然而在1971年时，全球的经济格局发生巨变，美国宣布放弃金本位制度，那么这就意味着纸币的发行呢不再受黄金储备的一个直接限制，各国政府呢开始拥有了更大的货币发行自由度。那这个呢也带来了通货膨胀、货币贬值等风险，让我们手中的钱呢逐渐变成了仅依赖于信任和认可的一张纸。那在这样的一个背景下呢，比特币呢，它作为一种去中心化的数字货币呢，就应运而生了。那它不受任何政府和银行的控制，它的交易啊，完全基于一个互联网的一个进行，无需第三方担保，更无需支付高昂的一个手续费。那么这种特性使得比特币呢，在全球范围内得到了越来越多商家的认可和接受，他们不再愿意为高额的手续费买单，转而拥抱这种更为经济高效的一个交易方式。那比特币的一个安全性呢，它采用了先进的一个区块链，技术来记录交易。这意味着就是当你向我转账的时候呢，这笔交易会被记录在全世界所有参与比特币网络的电脑上，形成一个公开透明不可篡改的一个账本。因此呢，使得黑客入侵了你的钱包，想要篡改交易记录或者窃取你的比特币呢，也必须同时操控全球所有比特币钱包的服务器，那这个几乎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那么至于这个比特币的来源和数量呢，它们呢是通过一种被称为挖矿的过程产生的。简单来说呢，就是通过解决复杂的数学问题来挖掘新的比特币。那么比特币的总量呢也是有限的。那么比特币我们想要知道它的总量到底是多少呢？这儿我们也可以来问一下 GPT， 比特币的总量有多少呢？那么这里可以看到比特币的总量呢被严格控制在21000个。那这个呢也是最独特的特性之一。这个呢也是中本聪在其设计中确定的，目的呢是防止通货膨胀让这个比特币呢具有一个稀缺性。
类似于贵金属啊，比如说黄金。那么这种稀缺性啊，也是导致比特币的价值呢稳定的重要因素之一。前面呢也提到过一个区块链的一个技术啊，正是比特币背后的一个核心技术。那它是通过复杂的一个加密算法和数字记录，确保每一笔用户的一个交易呢都安全无误。那你可以把这个比特币呢运作机制想象成一台超级电脑系统，不断解答着越来越复杂的数学难题。那随着这个交易量的增加呢，这些数学问题的难度呢也随之提升，使得挖矿的过程中呢需要的计算资源和电力成本不断的增加。目前为止呢，大约已经有1969万的比特币呢已经被挖出，而我们根据比特币的一个发行规则呢，它呢将总量严格控制在了21000个，它预计是在2014年左右呢会被全部挖出。然而这个比特币呢，它也并不是没有风险啊，其匿名性特征使得它成为一个黑市呢、暗网交易以及非法活动的一个宠儿，这也引发了外界对其用途的一个广泛质疑。至于这个比特币的一个价格，它确实是一个动态化的一个数字，那么它可能昨天是一个价格，今天呢又是一个价格。那我这里呢都直接问了 GPT 现在的比特币呢是多少美金。那这里呢它告诉我现在的比特币呢一个呢大约是在63128美元之间。目前呢我也开设了自己的一个比特币的一个账户，虽然呢还没有进行实际的一些买卖操作啊，但我很期待未来呢能给大家分享出更多的经验。最后可能大家都比较关心的一个话题就是比特币是否值得投资。那这个是一个仁者见仁，智者见智的一个问题虽然说有的人认为它呢没有实际的一个价值，但是呢比特币作为一个创新的一个数字货币和金融工具，其背后的区块链技术正在引领着全球金融体系的一个变革。那如果说你对这个领域感兴趣的话，不妨可以多了解多思考，然后做出自己一个正确的判断。那这里给大家聊了这么多我们很多新手朋友们第一次接触这个比特币的呢，肯定都会想这个东西它比特币呢该如何去注册。这里呢我简单的给大家讲一下它的一个注册流程。首先我们第一步的话需要注册一个，我们首先来注册一个 OE 可以看到这是 OE， 相关链接我会放在下面的描述栏里，大家可以打开跟着我一起来操作。我这里呢就拿 OE 来进行一个演示。OE 的话它在中国大陆地区的话，目前你可以进行一个买币卖币，那你只需要有支付宝银行卡或者微信支付，那都是可以进行一个购买。大家可以打开链接可以跟着来一起操作一下看。我们先要注册一个属于你自己的一个 OE 账户。那这我们点击这个右上角，这里有一个注册，点击一下。这里的话需要选择一个我们的国家，那这儿我们可以选择一个中国，这里勾选一下，点下一步。那这里它确保你的居住地址因为后面的话是需要这个地址和身份证呢信息是保持一致的。我们这里确认一下这里需要你的一个邮箱这儿的话我就直接用我的一个谷歌邮箱来进行一个注册。谷歌邮箱再点击一个确认，它这里需要安全验证一下，这里我们勾选一下红绿灯，把这个红绿灯给它跟着它的要求来一起来选就可以了。选择了邮箱之后，接下来需要填我们的手机号码，需要绑定一下手机号这里必须真实填写因为后面要收一个验证码。那这里呢我们选择中国的是一个86 OK， 后面输入你的电话号码，点击下一步这个时候呢你会收到一个短信验证码，我们把验证码给它输入进去它自己会跳转到下一步。那么可以看到这里呢我们的账号呢已经注册成功了。而接下来的一步呢，我们要进行一个实名认证。那这里可以看到注册第一步我们已经完成了，接下来我们是第二步第二步的身份认证完成之后呢，第三步才可以买币或者卖币。我们点这个去认证。那你有企业你可以选择企业有机构这些我们个人就选择个人。选好之后点去认证，这里可以阅读一下它的里面的一些信息。我们点一个立即认证，这里还要选择你的一个国家，选一个证件类型。那么这里可以选择身份证，也可以选择护照推荐是身份证，点击下一步。那么这里接下来我们都需要下载 OE 的一个 APP， 不管你下载 OE 的 APP或者说是
币安的一个 APP。那如果你的苹果手机的话，用的中国大陆地区的一个 ID 呢，在苹果市场里面呢，它是搜不到的。OE 或者币安啊，这个时候呢，我们需要可以直接来到谷歌啊，在这里搜索一个美国美区 ID 购买，这里面的话就有很多网站。这里呢，我随便点一个给大家看一下，可以看到这里面美国的一个 ID 账号购买，这下面美国 ID 购买，这里面的价格呢都不一样哈。那你就可以在这里来购买一个这样的一个 ID 购买的话，你可以直接用你的支付宝付款，也可以用你的 UVDT 来付款。那么可以看到这里，你点一下来输入联系方式，这里就可以直接查询密码这里可以选择支付宝USDT 都可以。付款成功以后的话，它就会将这个苹果 ID 呢直接发到你的邮箱里面。那么下次的话，我还会向大家展示如何在手机上面来进行一个注册。OK， 那今天小鱼儿的课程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那么小鱼儿也是希望呢有更多的一些赚取收益的 APP 或者项目呢能够分享给大家。那感兴趣的朋友呢也可以订阅小鱼儿的频道。